2024台北国际书展20号盛大开幕，在世贸艺馆展开为期6天的阅读盛会。开幕典礼由主题国荷兰邀请荷兰著名思想家马可西姆·费普瓦利以荷文朗读，搭配舞者吴建伟的精彩演出揭开序幕。总统蔡英文也再度受邀出席，这也是蔡英文总统任内最后一次逛书展。总统致辞时指出，今年书展主题为阅读造浪，透过阅读让我们穿梭在不同的世界，探索如海洋般广阔的知识，也激起我们每个人心中文化和思想的浪花。台北国际书展为我们呈现浩瀚书海，也是多元文化洋流交汇的重要时刻。总统说，很高兴能和这么多爱书人、出版业界好朋友集聚一堂，参加这场书展盛会。总统提到，近几年文化部推出许多重要政策，扩大数位出版转型，已经有相当不错的成效。此外，总统也特别欢迎今年荷兰担任主题国，并鼓励青年使用文化币买书，大家一起来参与书展。今年的书展的主题是荷兰，荷兰与台湾是共享自由人权价值的民主伙伴。我相信，透过书展的交流，我们双边的伙伴关系也会更加的紧密。我要感谢各位国际友人对台北国际书展的支持，我要邀请我们国人朋友一起来书展，用阅读造浪，也在书海中满载而归，以行动支持台湾的出版业，也让台湾的阅读风气不断的提升。开幕式上，总统也颁发书展大奖及经典奖给所有得主。随后，总统也参观荷兰主题国文学书区及公民书区，力挺台湾出版。今年台北国际书展共有来自34国、国内外509个出版单位、版权公司参展，并推出超过400场以上的阅读推广活动，而把旋转木马搬进书展的公民书区更是吸睛焦点。书展首日，名人也不少，副总统赖清德也现身荷兰主题国，欣赏荷兰主题国规划的精彩内容。国史馆团队历经6年访问前总统陈水扁46次完成的陈水扁总统访谈录，也在书展举办新书发表会。唐美云与孙翠凤两大歌仔戏巨星近日将在台湾灯会携手演出歌仔音乐剧1624，两人也在书展首日王建王接同导演李小平、编剧施如芳、蔡玉璇一同出席1624目前幕后精彩剧照及新书发表，吸引大批粉丝追星。央广记者杨如翔、张昭伦台北采访报道。